小小赛。小小菜，你张开嘴，我看一下啊。你这牙怎么少了好几颗？太搞笑了。小小赛，你在笑什么？快告诉我们。小小菜，你快张开嘴，让他们也看一下啊。小小菜，你的牙怎么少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早上起来牙就掉了。小小菜，你在干什么？奶奶，我的牙为什么掉了？现在好难看，它还会长出来吗？当然会长出来呀，你掉的是乳牙，每个人的乳牙都会退掉，然后长出恒牙，就不会再掉牙了。可是我的朋友都没有掉，只有我掉了。每个人掉牙的时间是不一样的，他们也会掉的。我前几天还嘲笑小小菜掉牙了，今天我也掉了。我也是，我也掉了。你们在聊什么？啊，原来你们都掉牙了。没关系，过几天就能长出来。对不起，小小菜，我们前几天还嘲笑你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们是朋友。